王室迎接他们的子民。陛下万岁！我们爱你。好多花呀，接招吧。哦不，怎么办？拉力路，帮我换新造型。添加衬里，粗麻布衬裙，缝制吊带裙，添加补丁，用干粉彩做旧，穿靴子。准备好了，去救国王吧，希望来得及。赶紧住手！接招！不！哦不，亲爱的，你还好吗？来皇宫吧，我们照顾你。那我呢？欢迎你。真的吗？一个妹妹。走吧，亲爱的。OK。等等我。可爱的章鱼。放模板，将两半缝在一起。准备珠子，皇冠枕头保证你的睡眠。看看公主的房间，太美了！看娃娃城堡，好大的床。劳拉马上就睡着了。什么味道？脏鞋。这是我的床。起来。怎么了？这不是你的床。那我睡在哪里？不关我的事。我也住在这里。好吧，接招。枕头大战，谁会赢呢？来评论区告诉我们。到处都是羽毛，怎么了？谁先开始的？是他妈妈。劳拉这么乖，肯定是你。这不公平，没人相信我。歇下一夜起，融化蜡，更多小瓶，选择盖子。需要小绒球，海绵准备好了，沐浴套装，一家人准备野餐，玩得开心。Yes. 我才不要跟你玩。Yeah. 我也不要。哦，我有朋友了。鸟。哇哦，一只小猪，真有趣。抓到了！妈妈，我的新朋友。你都脏了，去洗澡吧。你需要洗干净，用海绵擦洗。现在是头发，更多泡沫。我爱你，亲爱的。劳拉终于有家了。需要轻粘土。按中间，填充馅料，塑造奶油顶部，装饰水果片，真好看。有多少个纸杯蛋糕呢？来评论区告诉我们。公主的女孩派对，进来吧。糖果棒。太棒了，每个人的王子好帅呀。这个是我的，我也喜欢他。这是我选的，给我。哇哦，女孩派对，我可以加入吗？我们不想和你玩，但我们是姐妹呀。做梦吧。几杯蛋糕真好吃。哇哦，甜点，我可以吃吗？放手。为什么？你毁了派对。
什么这样？选择塑料盒，组成加好，放入织物，取下耳环背面，放入急救箱中。箱子里什么都有。劳拉跑进了森林。我不属于那里。哦，我的膝盖，讨厌的树桩。邻国的王子，为什么这么对我？殿下马上就到了。等等，什么？哦不，劳拉，你还好吗？我有急救箱。哦，头晕，请不要打针。好吧，不会的，谢谢你。赶紧去医院吧，全速前进。拿修正带，拆解成碎片，涂金色，固定轮子，选择颜色，红色座椅，安装扶手，豪华轮椅将帮助患者。你需要好好休息。Okay. 女儿，你还好吗？爸爸妈妈，对不起，都怪我。你没事就好。我马上回来。对不起，吃果酱吧。劳拉，我来看你了。嗨，你真好，谢谢。这是谁？这束花给你。哇哦，好绅士啊。你必须使用轮椅了，带轮子的宝座。回家吧。他们之间会有火花吗？哇，打扰到你了吗？我看完了。帮帮我们吧。哪种面料更好？剪碎片，用缝纫机缝纫。这是衬裙，装饰裙子，做好了。你做的真好。购物时间，我们需要华丽的裙子，这都是新品。试穿吧。我帮你。等等，戴上帽子。这些都拿上。怎么选呢？哇哦，公主拿了好多件。怎么样？这件呢？还是这件？都不行。等等，还有呢？太好看了，不愧是公主，我很喜欢。你看起来很美。找双鞋子，一只脚可以，但另一只脚。拿隐形眼镜盒，粘上皇冠，角落有水钻。修剪眉刷，涂成金色，放在化妆包里。有了化妆包，可以随时化妆了。劳拉怎么了？公主嘲笑我。对不起，这个送给你。我不要你的东西。原谅我吧。好吧，哇哦，化妆品，来化妆吧。涂保湿霜，好香啊。涂口红，梳头发，真漂亮。来拍照纪念吧，凯尔。准备茄子。选择硅胶模具，
填充闪光热胶，修剪零件，附加花边元素，还有卷轴。凯尔，送到皇宫去。Okay. 好的。加冕日到了，一切都必须完美。我们准备好了。他来了。Hello. 像做梦一样。欢迎劳拉。华丽的礼服。好漂亮啊。现在你正式成为我们的女儿了。你是真正的公主。谢谢你爸爸。你的皇冠。我们是一家人了。太好了，劳拉。永远在一起。我爱你。欢迎劳拉公主。真正的冬季仙境，我们下山吧。耶！女孩们小心。我不会丢下你的。哦，怎么回事？姐姐呢？好冷啊。我需要帮忙。拉里路来了。首先拿纸板箱。做屋顶，剪窗户。你好，贴墙纸。哦，掉了。插入窗口框架。铺设瓷砖。这里需要清理，全是干草、蜘蛛网、茅草屋。房子，有人吗？一团糟。暴风雨开始了，需要盖住窗户，扫一扫。现在终于可以休息了。我会帮你的。这里太美了，需要什么就喊仆人，给你盖一栋房子。选哪个桶呢？金色的吧。哦，完成。铺金色瓷砖。Okay. 握住瓷砖，抚平，真好看。准备墙纸，涂一层胶水。给你伙计。墙壁好了。哦，安装踢脚线，豪华面料。剪窗帘，挂在窗户上，豪华。准备香客雕件。剪名画，古董框架增强了美感。名牌家具，梦想中的房子。几点了？大家都去哪了？早上好，小姐，德里克的礼物，真是美好的早晨。现在该准备了，做个面部按摩，试穿新衣服吧。Yes. 怎么样？斯蒂芬妮，去吃早餐吧。耶！顶级野餐。新家怎么样？太棒了。瞧瞧这个花盆。切两个开口。小怪兽也很好奇。安装门。管道。用刷子做旧。打开大炉，保持温暖。风吹开了窗户，外面在下暴风雪。太冷了，全都是雪。关上窗户。怎么点亮呢？看看阁楼里有什么。天啊！一个大炉，需要一些柴火，开始生火吧。耶，成功了，真暖和，太好了。这位女士是谁？一勺石膏，够吗？差不多了，加入水中，搅拌。需要湿巾，浸泡在溶液中。做裙子、头巾，用工具打磨。覆盖金色，这个雕像会成为焦点。
雕塑家在等待女神。你好。嘿。你好，小姐，您需要什么？我想要一束雕像，你有材料吗？完美。摆好姿势了，怎么样？差不多了，别动。好了，完成。哦，真是杰作啊。把雕像给仆人吧。哦，女士们，放在显眼的地方吧。哇哦，花园里怎么样？我来扛吧。哦，哦不，啊，完蛋了！怎么回事？我的手呢？嗯，这是潮流，致敬经典。换掉旧雕像。这个也太酷了。准备材料，拉里卡布拉，车厢框架，全部涂成金色，泡沫纸条，柔软的面料，盖上顶棚，生态毛皮，放在里面，组装悬架，可爱的小马，装满宝藏的箱子，不要丢了哦。斯蒂芬妮来到森林。哦，好大的风啊，马走得很快，我看不见了，那是什么？哦不，前面有冰，车轮打滑，马车翻倒了，斯蒂芬妮晕了过去，给视频点赞叫醒他。什么声音？哦，车祸。姐姐，你没事吧？能听见吗？嗯，这是哪里？你的马车翻倒了，跟我来，暖和一下。热茶，太好了。暖和了吗？休息吧，我帮你修马车。轮子，简单。找到那匹马。想吃胡萝卜吗？真聪明。不会吧，你都修好了。给，谢谢你救了我。没关系的，姐姐。拉力路，你能帮忙吗？我需要拖拉机。简单。锯掉一辆旧车。盖泡沫纸。缩小车轮。换颜色。添加边框。后面有铲子。可以运输啦。春天来了，雪融化了。莫妮卡，你的快递到了。哇哦，开始工作吧。莫妮卡在花园里耕作。现在播下种子。种子发芽了。耶，大丰收。好多维生素。顾客们来了。全部卖光。亲爱的，给你一个惊喜。是什么？不要偷看，看吧。一匹马，但我想要独角兽呀。可是想想办法。拉力路，帮帮我们。好的，取下蝴蝶结，粉红色，画眼睛。行发型，用粘土拧一个角，制作马鞍，舒适又优雅，是独角兽。不要难过，你看，哇哦，独角兽，这是真的吗？你开心吗？是的。哦，脚掉了。看，那边有东西。在哪里？赶紧放回去。太好了，你是个英雄，感谢拉力路。斯蒂芬妮骑上独角兽，从一匹马变成了独角兽。需要粘土。塑造船体。插入大头针。为手卷机打孔。涂红色，放上线，
裁缝用缝纫机展现才华。莫妮卡赚了钱。Hello? 快递到了。太好了，谢谢。耶，打开看看。美妙的面料。这是缝纫机。现在可以做衣服了。缝制床上用品。真舒服。莫妮卡，你真有才华。多亏了缝纫机。打开箱子看看。拿塑料球。修剪电线。拆掉铃铛，粘上环，选择珠子，该镀金了，涂颜色，装饰水钻，茶壶和杯子，豪华套装。斯蒂芬妮和德里克准备了茶话会，我的妹妹要到了，终于要见到她了。什么声音？莫妮卡开着拖拉机来了。嗨，你们好，哔哔。欢迎。我带了新鲜蔬菜，小狗很好奇。坐吧，我们在等你。Thank you。都是金子做的吗？差不多。哼哼。上茶吧。您的茶。嗯，好喝。哦不，米洛。狗狗偷走了卷心菜。连狗狗都喜欢你的蔬菜。垃圾堆里有声音。你怎么在这里？来洗个澡吧。给你打肥皂。洗头。用毛巾擦干。喝牛奶吧。哦，捣蛋鬼。重新换尿布，干净的宝贝，谁是你的妈妈呢？她很伤心。我想要一个孩子。谁呀？没人。一个女孩。Oh my god！ 这就是命运，我来照顾你吧。但是没有婴儿床。去阁楼上看看。我自己组装，很简单。宝贝，舒服吗？想要玩具吗？哦，怎么办？去走走吧。你好，拉力路，小女孩长大了，我们需要新外观，可以帮忙吗？当然。做裙子。拉紧短裙，添加补丁，去吧，完成。哦，你做到了。Thank you。孩子们正在和小狗玩，妈妈，我可以去玩吗？ Okay。 去吧，亲爱的。水坑。哦，天啊！我是阿曼达。我们一起玩吧，去吧，小狗。我来扔，去吧。球向马路飞去，那里很危险。哦，小狗跑了。汽车，司机分心了。在马路上要非常小心。垃圾堆里有很多材料，捡纸板圆圈，小猫拿来枕头，哦，被抓破了，没关系，修补，温暖的枕头，奶奶在清扫人行道，乱扔垃圾。妈妈，你听见了吗？有声音，我们看看。是小猫，我们带回家吧。No way。妈妈，求你了。Please。 不能养。他们太可怜了。Okay, sweetie。
妈妈终于同意了。到家了，小猫们睡在哪里呀？我们自己做，我教你。剪纸板，完成。枕头呢？家里还有一些棉花。缝床垫，太酷了。可以装饰吗？剪很多爱心，太棒了，小猫喜欢这里。谢谢妈妈，我爱你。你开心就好。多年过去，阿曼达长大了。测量，描模板，吊带裙，穿袜子，麻布凉鞋。积极的阿曼达充满了希望。女孩走在街道上，突然吹来一阵强风。哦，这是什么？寻找小猫，在这里。爪子疼吗？别哭，我帮你取下绷带，用纸巾擦拭，感觉怎么样？你主人的号码吗？我居然没看见，赶紧打给他。我的宝贝呢？谢谢你，亲爱的。准备材料，去吧，两脚印，剪鞋底，一双鞋子，闪光泡沫纸，系上线，装在一个盒子里。这是一双时尚的运动鞋。妈妈和女儿来逛街，我想要新运动鞋，我太喜欢了。我们要了，小姐。想帮助动物吗？艰难的选择，买鞋还是捐款？捐给慈善事业。她有一颗善良的心，我为你感到骄傲。再见。阿曼达不穿鞋吗？亲爱的，你还好吗？给你。谢谢妈妈，时尚又舒服。我爱你。我也爱你，亲爱的。拿起刷子，猫爪子，闪光，清空小瓶子，装满水，连接线，放在盒子里。阿曼达长大了，他在宠物医院工作。我们会尽力的。脉搏微弱，连接除颤器，快！他怎么样了？没事了，别担心。太好了，只要能救他，多少钱都行，全都给你。拉力路，帮我选一套衣服好吗？好的，有面料和工具就可以了。把订单交给裁缝。你的裙子。换一双鞋。发型师为你做发型。我需要造型师的建议。不够时尚。我有办法。Thank you. 好了，下次再见。阿曼达有钱了，他开了间动物收容所。Hello. 我们想捐赠食物。Thank you so much. 小猫会很高兴的，很乐意帮忙，好好照顾它。人们在收养宠物，太棒了。动物们有了家人，真好。Thank you very much. Bye.
恭喜你，我喜欢这里。带小狗去工作室吧，拿金色亚克力，谁将获得荣誉奖呢？来看我们的脱口秀吧，开始拍摄，摄影准备好了吗？奖项呢？可以拍了，相机开始。欢迎这座城市的骄傲阿曼达·罗斯利。这是他的动物收容所，很多人在那里领养了宠物。哦，真可爱。我们向您颁发动物保护者的最高奖项，谢谢您的贡献。这是我的荣幸。一二三，贺喜，我也领养了一只狗。太好了，拉力路的材料到了，修剪环，剪创可贴，折叠到急救箱中，绷带，把迷你急救箱装在包里。阿曼达在公园遛狗，我喜欢棉花糖。乔吉，你要去哪儿？他失去了平衡，需要帮忙吗？哦，我的头好痛啊！我帮你，还好有急救箱。他们坠入爱河了，一对情侣诞生了。